各位同学，我们今晚开始上课啊，请大家就坐。各位同学，我们现在开始上课，请大家入座，谢谢。大家好，大家好早哈、哦，今仔日吼，今仔虽然遮寒吼，咱嘛足侪人吼、哦、来参与咱这个研习会，应该讲研习会吧哈。哦我先自我介绍，我是做曹啊、哦，曹继平啊、哦。啊，电脑五四三哈、哦，电脑五四三的名干嘛怪怪的哈、哦？五四三干那拢是负面的物件嘛哈、哦？五四三就讲吼，就讲凊彩讲讲的啦哈，就永远在讲啦哈。啊，因为哈。是怎叫做电脑五四三呢？因为咱要讲电脑的一挂物件哦，啊，唔是凊彩讲讲的啦，啥物拢讲就对了哦。啊，这个名词可能吼、哦、为人知影吼、哦，这是一个咱广播电台吼、哦、一个节目的名称哦。啊，咱大部分我想大部分来自咱全国吼、哦、各地嘛吼。哦啊，住台北地区的青叶手，不是很多了吼。啊，可能因为我这节目吼，电脑五四三是历史和平的一个电脑节目，哦，哎，差不多十多年了吼，十多年，从地下电台迄阵都变正式的时阵，吼啊变啊执政迄阵，啊咱这节目，咱的电台都合法了嘛吼，啊所以阵迄阵，差不多迄阵都有啊了吼，啊所以。有可能啦，有的人有听过咱这节目哦。啊，我就是这节目的主持人哈、哦。电脑五四三，三个拢要讲就对了哈、哦。啊，电脑这物件吼，互咱大家感觉吼，感觉就艰深的物件哦。啊，以前是安尼无唔对了哈、哦。以前咱会记早期利用电脑的时阵吼、哦，电脑无今嘛较好用。电脑咱看到的吼，迄荧幕一片吼，乌乌啊，顶头一挂字白色的，啊，拢英文啦吼，啊，中文嘛有啦吼，但是安怎看吼，顶头安怎看都是迄个款吼，啊，互你唔知要问他左手，唔知要哪去个操作就对了吼，啊，慢慢啦吼，这個、电脑开始进步吼。用的讲就是讲伊个作业系统啦吼，就是讲咱要操作即只电脑的即个系统吼，愈来愈进步，进步啊！到尾用图形的界面，哦，图形的界面，看到的唔是干那文字，哦，还有影像，有一挂咧图就对啦。哦，比如讲以前看到吼，拢文字嘛，啊，尤其个足侪英文的，啊，到尾啊吼，都开始有一挂咧图像出来。譬如讲，遐有一个，有一个图像，哎、啊、呀，图像是啥呢？一个笔，哦，那怎样？哦，啊，这大概是要用写字的，哦，啊，无错啦，吼、哦，这就是要用写文章用的啦，吼、哦，像一挂迄个文书处理软体啦，吼、哦，啊，那看了遐有一台卡面啦，
啊，一规矩啊，水彩笔哦，咱咱这要做美工哦，要做画图啦吼、哦，这方面呢，这工课诶，城市哈、哦，所以讲这是一个转变哦，而且转变以后，当然哈、哦，使用人就较简单哦。啊，迈入这个转变的时阵，叫啥呢？进前咱叫做用 DOS 的作业系统。我阿都假设咱这个电脑，甲咱人的这个界面吼，足严肃的啦，吼，拢无看到啥物件嘛，吼。啊，来甲这个有图形界面的时阵，吼，叫做 Windows 的时代，吼 ，Windows 的时代，就是一个 Microsoft 哈，微软的视窗，吼，作业系统。啊，在进入这个系统的时阵，吼，这个时代的时阵，一般的人吼。对电脑都无讲哦，遐疏离啦吼，愈来就愈接近，因为愈来愈好操纵嘛，吼、哦、啊，这是一个足大的进步。所以讲吼、哦，这人机界面足重要的，人跟机器中间这界面足重要的，亲近吼、哦，啊，都话都去个吸收它，吼、哦、啊，去个运用，嘿，啊，行到这个图形界面以后。啊，这个、电脑数量都开始哦，都足多啊，足多啊！哦，啊，不但是安尼，哈、哦、啊，个另外就是讲啊，愈来愈成熟，哈、哦，愈来愈成熟，诶，画面愈来愈水啦，哈、哦，不管你算为人算 game 哈、哦，啊，为人是伫做一挂工课，啊，这个整个情况都改变啦，哦，啊，都愈来哦，大家都愈会去接受这个电脑。啊，即马阁行阁行，行到今仔日这个时阵，吼、哦，差不多是用个安尼讲啦，吼、哦，咱这个手机，吼、哦，手机啦，吼、哦，电卡电话的手机，吼、哦，一开始的时阵，咱嘛感觉讲，这个手机干那用个卡电话尔，但是行到今仔日来，手机唔是干那卡电话尔哦，吼、哦，所以讲，咱即马差不多人手一只手机，吼、哦，但是哦。我希望讲吼，经过今仔上课吼，咱唔好甲叫手机啊，伊足委屈的呢。伊是一只迷你型电脑，小电脑。啊，伊个迄个名称呐，吼，正式的名称叫做啥呢？智慧型手机一度的哦，咱大家用足厉害，叫做智慧型手机。哦，啊，那英文叫做 smartphone。哦，啊，另外电视嘛，同款哦。恁家电视那是用液晶电视，啊，够用个上网，迄款你唔好叫电视啊、哦，迄只叫做智慧型电视啊，哦、对 ，smart TV 啊、哦。啊，现在咱别个叫伊手机啊呢，哦，因为吼、哦、手机啊吼是卡电话尔啦，吼、哦、啊，这个手机吼、哦，这个智慧型手机，伊是一只电脑，口袋型电脑，卡电话是伊其中的一个。功能，啊，那讲要讲这个功能来讲吼，伊占他整个所有用的做的工课来对吼，迄是微乎其微啦，就足简单的一个代志尔啦吼。啊，但是吼，因为伊是阮手机啊演变发展过来的，所以讲咱嘛习惯甲讲叫做手机，其实伊是一只电脑。啊，要怎去区分呢？吼，因为咱即马这个。智慧型手机哈，市面哈有足侪牌子，足侪款的哈。啊，那以前讲啊，都那这个电话啊，都卡电话念嘛，吼，卡无啥。啊，即马已经用进步到用的，互你当作电脑使用的时阵，都无同款啦哦。包括伊的规机电话的这个设计，吼，啊，佮伊规机电话哈，诶，一挂功能完全无同款。伊是一只迷你型电脑，啊，咱来讲电脑，哦，咱拢知影嘛吼。电脑要构成一个电脑，有两个上大的物件，一个就是硬体，一个就是软体，吼、哦，就是讲咱有一个硬体，吼、哦，啊，这硬体内底吼，伊啥物拢袂晓做啦，但是你甲装这软体以后，伊就啥物拢会晓做，你装啥物，伊就用做啥物件，就跟那一只迄个 CD 的播放器，咱你听音乐买，你若买一只机器，等下无买到 CD 吼，
迄只预告，伊袂晓放音乐互你听。啊，咱放啥物音乐，放啥物 CD 片入去，伊就用个烟噪啥物出来，互咱听。所以讲，你若问我讲，哦，迄只 CD 吼，诶，播放器用个烟噪啥物，我讲啥物拢用烟噪。你放啥物，伊就用个烟噪啥物，同款。电脑嘛是安尼，啊，即迷你型电脑，咱只口袋型电脑、智慧型手机嘛是同款。咱买来的时阵，哦，伊嘛是啥物拢袂晓。当然啦，有一挂基本的物件，就是咱的厂商哦，做这家的工厂，伊会运来底会藏一挂基本的物件。基本的物件就啥，就是一个来底一挂作业系统，哦，啊加一挂卡电话啊相关的这些物件。啊，剩咧要用的物件呢，嘿，不一定有藏哦，家己爱去加。哦，啊加这物件，这些程式。对，今晚常常听到 APP 吼 ，application 应用程式啊，吼。啊，咱今晚个讲上来吼，啊，智慧型手机甲电脑是同款的物件嘛，吼。警察伊较细长吼，较细汉啦，吼。啊，伊个原理嘛同款，嘛是硬体啊甲软体的结合的物件，吼。啊，硬体就无啥物好讲啊嘛，吼，就是一支。形作一支电话型，啊，甲电脑无同款的所在讲，电脑有一挂键盘呐，吼，啊有屏幕啦、主机啦，吼，三只吼，基本的嘛，吼，啊手机嘛同款啦，智慧型手机同款啦，又看到屏幕，啊无看到键盘，吼，无看到键盘咯，啊嘛无看到主机，吼，因为拢夹到顶啦，吼，啊伊个键盘平常你嘛看无，一支智慧型手机吼，平常你看到的按键。咱叫做实体按键呐吼，实在有这个按钮的，诶，可能吼，算算个三点尔呢，哦，一个电源，一个大细声，三粒按钮尔，迄实体的正是有开关，剩下遐开关伫哪呢？遐按键伫哪呢？键盘伫哪呢？就是伫咱的荧幕顶头，好，你有需要用到，没有你起什么按钮的时阵，伊个按钮再用影像给你呈现和你起。所以讲，伊有偌侪按钮呢？吼，迄比电脑顶头的即个101K吼，迄标准的吼，迄个键盘啊，佫较大啦吼。啊，所以讲伊的结构是甲电脑是同款，但是伊呈现出来的哦，不管是硬体、软体，是完全无同款。啊，即无同款的所在就是安怎呢？就是我拄啊上头伫讲，即人机界面伊个做啊吼，足熟悉的。好，你携带方便，好，你要操作吼，嘛就方便嘞，吼，啊，这就拉近了，吼，咱这智慧型手机跟咱人中间吼，诶，这个距离。好，啊，我今麦过来讲，这个手机吼，智慧型手机，伊既然是一只电脑，伊毛同款有一个作业系统，你要走，吼，啊，这作业系统可能我要先说明一下，吼，咱电脑。我都要讲了，有硬体跟软体这两部分，吼啊，软体这两部分吼，都嘛讲个有分开，吼，一个叫做作业系统，一个叫做应用程式，哦，啥物个作业系统呢？就是讲咱要运这架电脑，还是讲这智慧型手机，咱要有叮当，吼，也要有一个基本的物件，吼，有一个基本的物件，哦，就是讲，咱爱会用的，跟咱沟通。吼，也是讲甲外界吼，比如讲上网啦吼，即、這个网络连线，即物件爱心的沟通啊，沟通以后你要做啥代志，你都爱去装啥物程式，造法的作用啊，装啥物程式，即个应用程式吼，啊那基本的哦，即、這个就是叫做作业系统啊，是伊是一只电脑嘛吼，所以讲伊的作业系统吼，拢爱装。但是作业系统吼，唔是跟它一块念哦。譬如电脑来讲啦吼，啊，一般人做上型电脑，咱只有三百款作业系统。目前来讲，两大类啦吼，这都是咱拄啊哩讲迄 Windows 哦，就是一个 Microsoft 的视窗作业系统。啊，另外一款是啥呢？敢知 Apple 哈、哦、，Apple OS 哈、哦，伊嘛赶快叫作业系统啊。OS 就是 Operation System 哈、哦，作业系统。有两大款作业系统吼，啊，咱即马伫使用的人大概到，
以今嘛的这个统计了吼，差不多用 Windows 的作业系统的人吼，超80%，安那81.5点几了吼。当然，这个数据吼，不一定讲足固定了吼。啊，用这个 Apple 的人吼，才10几%呢。哦，应该讲安尼啦，到5台、4台以上吼，电脑啊，桌上型电脑吼，拢是用 Windows， 啊，阵咧在用 Apple。啊、Apple 为人，我想大家拢听过啦。以前 Apple 更加少，用的人更加少，大部分拢是做啥的人在用呢？做美工，哦，啊，做一挂在影像的物件的人，较会去用 Apple 这个系统，哦。啊，那是一般拢用 Windows。拢用 Windows， 所以讲咱大家听到的吼，来讲有用电脑的人，差不多拢是用 Windows 较侪啦，吼。啊，其中即少数在滴是滴用即个 Apple。啊，先后即情形呢，唔是讲 Windows 较好用，啊，唔是讲 Apple 较贵，哦，较无人爱用，这有足侪因素滴个啦，吼。上大的因素就是讲有开放甲无开放，吼。咱知影 Windows 即物件吼。微软的视窗系统，这个作业系统，哎，伊的这个规个架构吼，伊算足开放的就对啦，吼、哦，安尼讲可能大家个听不加有，意思来讲吼，伊这个作业系统吼，伊的规个架构吼，伊所有物件吼，伊拢公开，好、哦，啊，你若要写伊的程式的人，你要取得这些，好、哦，要取得伊这个作业系统的核心，好、哦，足简单的，所以讲。任何人吼，你若是讲对写程式有兴趣，啊，佮经过吼一寡较基础的吼啊，即个训练以后，你就用去写程式啊吼。因为写程式不定的吼，我用去写算较简单的程式，学生都要写呢。小学生因即、這个有当时啊部落格吼内底爱佮藏一寡家己写的物件，我都要写呢。吼啊，这唔是讲足艰深。但是你若要写个一个较大的系统，哦，迄个无简单啊！有当时啊，团队吼落去写啊，所以讲吼、哦、，Windows 是安尼，伊这个系统足开放的，所以讲会用去接触到他的人也较多。啊，过来吼、哦，市场的因素啊有啦，吼、哦，譬如讲，咱即马使用电脑的人100个内底吼，占80个伫用 Windows， 啊，你下出来的程式吼。哦你下出来是好，迄个80%的人用哦。啊，你啊下 Apple， 跟那些20%的人在用。啊，再扣掉讲，人要跟你用，不跟你用。所以讲，以投资来讲吼，比如我要下城市谋生呐吼，我一定下迄个较侪人用的。就跟咱咱卖物件，我一定卖迄个吼，大社会较好卖嘛。啊，那迄个较无人在用的，啊，我先来买来卖。啊，卖啊卖啊，足忝的嘛，卖出去。啊，以前啊，咱你看录影带，有一个大碟跟小碟，对不？哦，一个叫做 Beta， Sony 的 Beta， 一个叫做 Panasonic VHS， 哦，大片跟小片。那个迄、那个录影带店呢，吼、哦，过去的录影带店，你去遐看，会拢大片的呢，小片的拢放一缸啊，尔，同款意思嘛。电脑嘛是安尼，作为系统，会影响到咱使用者的意愿。啊，这是电脑的部分。啊，手机呢？智慧型手机同款啊，作业系统嘛，同款嘛是安尼。哦，同款无同款的作业系统。啊，即马市面吼，咱的手机什么牌子拢有嘛？吼、哦、啊，澳洲的，吼、哦、啊，嘛有日本的，吼、哦、啊，嘛有美国的，啊，嘛有咱本土的，吼、哦，足多啦，像 Samsung 啦、Sony 啦、吼、哦、Nokia 啦、吼、哦、Motorola、HTC， 吼、哦，啊，过来啊，个啥？足多啦，讲未完，啊，佫一寡杂牌啊，吼，小米机啦，吼，中国遐个啦，吼，足多。啊，即说即个手机吼，都跟咱电脑诶，即个状况同款。伊作业系统，目前啊，应该讲起来有5款伫个啦，吼。啊，但是有其中3款吼，像迄个黑莓机，吼，以前诶较久啊，吼。像一寡即个作业系统哦，根本在市场都。不一定找到，因为吼，手机甲一般不共款，爱有电信配合嘛，吼。所以讲一寡足冷门的吼，根本人连进都不爱进，当然连看都看未到。吼，咱即马目前看上会到的，即个
即几个厂牌吼，大概也是集中在用两款作业系统。啊，一款啥呢？也就是 Apple 永远不会缺席啊，都、就是 iPhone 啦吼。咱即马提到一个 iPhone 吼，苹果吼，即 iPhone 的手机，伊的作业系统吼，甲电脑的作业系统是同款名啦。加一个 i 啦，因为伊靠后 i 叫做 iOS 哈，迄就是即个咱即马 iPhone 哈 ，iPhone 即个系手机伫用的系统。啊，另外一个吼嘛，足多人伫使用的一个系统哦，差不多即个甲即个电脑吼比例吼很接近啦哦，差不多75%，差不多是安尼啦吼。啊，咱呢电脑是较侪嘛，吼、哦，电脑那是用 Microsoft 的哦，较侪嘛，然后80%啊嘛，吼、哦。啊，伊这个75%附近那这个作业系统吼、哦，这个上面作业系统呢，就是叫做 Android， 好、哦、对，咱中文话甲翻作安卓啦，吼、哦、，Android 这个系统。所以讲手机吼、哦，伊个作业系统吼、哦，嘛分两大类啦，吼、哦，一个就是 Android。接着就是 iOS 哈、哦，这两款啊，这个 Android 现在忽然间冒出来呢，吼、哦，在电脑内底是一个叫做Microsoft 微软视窗，啊，一个叫做苹果嘛，吼、哦，啊，在手机啊都无同款哦，一个同款苹果，啊，另外一个叫做 Android， 啊，到底现在奈发生这代志呢？其实吼、哦。Microsoft 哈、哦，一开始伊嘛雄心勃勃讲，我手机，我即做型手机，我嘛袂用个缺席啊，伊嘛要发展一个，有伊嘛发展，对我拄啊讲个其中三个一个叫做 Microsoft Mobile 哈、哦，也叫做行动版的即、這个视窗，即、這个微软的作业系统，哦，包括以前的 PDA 哦，就讲个人的资料处理器啵，哦。啊无手机啊，通啊用的时阵呐，啊无这手机啊上网通用，真侪人伫用这 PDA 内底吼，微软差不多拢用微软的系统较侪吼、哦，因为大家延续下来嘛吼，拢爱伫用。啊，大家即个智慧型手机 Android 前面会窜出来呢，吼、哦，咱来先了解，即个 Android 啥人发展出来，是不是微软当然嘛唔是？伊是微软的一个足大的对手了，什么人呢 ？Google， 对，答对了，吼、哦，吼、哦、，Google 是响叮当了，吼、哦，哎，买 Google 的股票，吼、哦，即马应该讲，大赚就对了，吼、哦，还有机会啊，伊即马愈做愈大，开始厉害，吼、哦，啊 ，Google 想哪去设计这呢？吼、哦，伊阵伊就下了好雨，吼、哦，伊讲，哎，即、這个，电脑即个市场，吼、哦，啊，伊即个在搜寻引擎啦，吼、哦。诶，这个入口网站，啊，个其他的领域，然后较等下再讲这吼、個，已经吼是安尼，在顶头吼，还是差不多大家人拢会使用着，大家拢会去使用着，但是伊认为讲安尼也无够，他要来取代吼，取代新一代手机诶，这个使用的环境，啊，所以讲伊就落去设计这个作业系统。啊，设计出来以后，他有个策略，就是拄仔咱先生讲免钱，即作业系统免钱。一般咱那爱去人买啊，吼、哦，咱即马伫用桌上型电脑啊，好吼、哦，你啊用 Windows， 以前真侪盗版嘛，吼、哦，咱摕光碟片摕来就甲装落去、哦、啊，吼啊无代志啊，啊就伫用，啊这当然啦、啊，微软是因为伊即个价格的关系吼。哦啊，让人家有对他有一些意见呐，吼，啊，伊讲唔得，啊，但是今麦不赶快啦哦，今麦你要用盗版的作业系统，困难度很高，哦，唔是讲你无都提来安装，用安装无唔对，但安装以后后续的一挂代志会发生，哦，因为不关系你家己更新，哦，诶，检测，啊，万一吼，伊来去检测到你是非法的吼。啊，伊嘛袂甲你安怎啦吼，除非你是大企业，伊就会找律师来甲你谈判啦吼。一般的人，伊就甲你出现，伊个在右下角出现一个警告的标，迄个标语的嘛吼。可能像这样嘛，我看过吼。
伊毋是伫甲人讲咱毋对，伊讲吼，你可能是盗版软体的受害者啊，要你来做一个更新吼，买正版的软体啦。啊，伊毋是讲你盗版哦，伊讲你可能是受害者，是别人吼弄出来让你用的吼，啊这就含蓄的啦吼，啊其实伊就要来偷钱啦，吼啊手机既然安尼 ，Google 伊就讲我设计这我咪食饱想用呢吼，无代志设计程式用免钱的，我设计出来以后吼，互你用免钱。但是吼，这有依存度的问题。好，你用伊的这作业系统以后，你相对的你爱用伊应用程式哦，吼啊，伊用的在这個中间有足多商机的弹啊出来，吼，真多商机，包括用即卖用手机啊，用做足多代志呢，买物件，吼。小额付款，什么拢有呢？包括像在日本手机啊，个用个自动贩卖机顶头吼，然后迄个晶片，咱大部分即卖差不多用做四以上啦吼，不是三啦吼，3.0、3.6吼，啊以前2.几吼，啊个即卖四，这拢差不多内底拢作业系统拢有这些物件，用个直接吼，直接用个对伊个有。同样架构诶，即个金流机制吼，也会做一寡付款的动作吼啊，所以讲有这有足大的商机通啊趁钱嘛吼，所以讲伊都推出来啊，果真大家拢买他账，所以讲吼，即马差不多在做了吼，我等下再来问看卖吼，咱来利用手机来人吼，大概就分这两类。而且吼，用 Android 系统的人也较侪。来，我先来统计一下吼。有用智慧型手机的人请举手。哇，这足悬的嘿，干那贵也无举手。啊，你有用手机也无？有吼啊，干那用卡电的尔，较流行的一款的嘛吼。好，咱就先讲这啦吼。手机吼，咱提着诶手机吼。早期的手机干那用个卡电话，啊个我早期唔拿卡电话，爱个用个拍人，哦，大哥大，头家牵落去，对不？做武器，吼、哦！啊，这手机吼、哦、一开始干那都是干那咱厝诶无线电话嘛，吼、哦，厝诶即个免有线迄个电话，啊，当然迄号码就是咱厝诶号码，干那用卡电话啦，啊，家家用个看通讯录，啊，早期的手机嘛同款啊，吼、哦！啊，迄阵诶手机吼、哦。一直进步，进步足紧的。忽然间有一讲讲，买用个翕相，买用个听音乐，吼、哦，迄就早期咱看到这手机就是安尼。啊，来个今嘛用智慧型手机的时阵吼，一起招程式啊，吼啊内底其中一个程式叫做卡电话啊，吼、哦，所以讲伊内底的物件，伊的程式足多，功能足多的，吼、哦，好啊，这个咱边啊去啊区分呢，吼、哦，大概用个个分啦，吼。会用的上网，甲袂用的上网啦吼。但是安尼吼，有其中有一挂用的上网的手机，咱嘛袂用啊叫智慧型手机呢。它在个中间有一个叫做 GPRS 吼，一款遐手机啊吼，伊个程式吼，内底用的上网无唔对，但是用伊内底吼，嘛敢有一个小型的作业系统啦吼。啊，但是拢有别于今嘛这两大类啦吼。啊，这款手机啊，已经差不多真罕尼罕尼看到啊了吼、哦。啊，今嘛都简化到讲用诶上网吼、哦，啊加未用诶上网两款。啊，今嘛算未用诶上网迄款呢，吼、哦，唔是讲伊未用诶上网哦，吼、哦，伊同款会使哦，伊是透过吼、哦、咱诶手机啊公司吼，伊、哦、嘛是用其中诶一个办法来上网啦吼。哎、哦，今嘛讲诶所谓二 G 啦，吼、哦，从 GPRS。2G、3G 到未来要用到的 4G， 赶快有这个办法用上网。只不过吼、哦，伊个内底唔是用啊，咱拄啊讲的这个作为系统，吼、哦、吼、哦，我拄好大概有问过啦吼、哦，啊有遮侪人伫用这个智慧型手机啦吼、哦。啊，你敢知影你的智慧型手机用什么作为系统？好、哦，咱今晚来问一下吼、哦。你若知影讲，你用 iPhone 吼、哦？跟人不同款尔嘛，吼，村里拢同款啊。用 iPhone 的人，请举手。对，好、哦，咱就看一下，差不多啦，就是刚刚那个比例。
啊，剩的拢是用 Android 吼、哦，诶、欸，应该无人拿黑莓机嘛，吼、哦，哦，所以讲吼、哦，这个整个市场吼、哦，诶，态势都是安尼，吼、哦、啊，后边你也要换手机，到底要用 iPhone 啊，还是要用 Android？ 这其实哦，这足歹讲嘞，吼、哦，为人对这个 Apple 情有独钟啦，吼、哦，一定爱用 Apple。哦 ，Apple 物件足水个啊，包括伊个 iPad， 吼、哦，伊个平板电脑 ，iPad、iPhone， 伊拢 AI 拢感觉拢足水个就对了吼、哦。啊，那其他个啦吼、哦，其他只迄、那个Android 个系统吼，赶快伊毛平板电脑啊，咱叫做 tablet 吼、哦。啊，伊个画面上面嘛，加迄个 iPad 嘛，赶快啊。啊，是安怎咱要去使用 iPhone 呢？哦，当然它有伊个一挂吸引人的地方哦。第一个 iPhone 感觉伊个质感就好个啦，哦，质感就好。诶、欸，我有看过一个迄个广告吼，诶、哦欸，有一个查某囝足友好个，迄德国哦，足友好个。啊，送因爸爸吼、哦、一只 iPad， 对，平板电脑十寸个。啊，有一天伊就走去因爸爸住遐吼，啊，两个就讲要住家。啊！哎，带你签物件，啊！因爸爸嘛带后壁你签物件，啊！就忽然间看因爸爸提来，啊！都诶，啊！都去加迄个 iPad 啦，吼、哦！啊！都甲囥咧厨房诶桌仔顶，啊！提来就蒜头提，啊！突突突，啊！都啊都甲切，切完以后吼，啊！都炒菜，迄个全摕水诶内底吼，迄、哦那个诶呛呛诶吼，啊！甲囥咧烘碗机内底，吼、哦！因早起看一下咸咩温度，即、這个可能即个影片有叫做人看过吼，较趣味诶吼。哦啊，这你在要讲啥意思呢？用、嗯、我这个 iPad 就用的就对了。开始，人伊头前迄个玻璃用康宁，哦，康宁的玻璃呀、啊，哦，啊，就用的不会有刮伤，哦，啊，当然这也够足多好笑的代志，啊，毛足多吼，会让你感觉讲 Apple 人开始让注重品质，哦，啊，耐用无打紧啦吼，个伊的外形啥物拢跟人无共款，哦。啊、所以讲，真侪人对他吼、哦、情有独钟。啊，其他的这些手牌吼，伊这些手牌都不一定哦，参差不齐，毛壳啊、塑胶的，哦啊，毛迄个钛合金的，吼、哦、吼、哦、啊，拢有，啊，品质不一定。啊，那听真少听讲迄个 iPhone 讲那个涂胶玻璃破去，但是吼、哦，为手牌哦，咱你讲的这個平板电脑吼、哦，真侪提无好势那个涂胶来。面板又破去呢，嘛是有啊。当然，这品质就无同款啦。所以讲，为人爱用 iPhone 啦、啊，吼、哦、爱用 iPad， 哎、欸，这嘛是有道理的啦，吼、哦。哦，咱即马讲到这吼、哦，最主要还有一个原因啦、啊，吼、哦，有一个原因。啥呐 ？Apple 的物件甲其他物件，因有遮大的差别，吼、哦、啊，价钱嘛未必人较贵啊。啊，最主要吼、哦，咱都要讲的好处拢伫遮。哦、iPhone 的好处拢在遮，啊，伊毛伊的缺点吗？它最大缺点是啥呢？伊所有的附属品拢足贵的啦，啊，这不要紧啦吼，上重要的一个问题啦吼，都甲伊的传统同款，伊所有的物件吼，伊无爱红叮当，哦，譬如讲，你若买一个 iPhone 回来吼，你原来有一块的手机的迄个 SIM 卡。你要装吼，哎，你不要装。啊，内底吼，人讲，哎、欸，啊，我都买去买一只平板电脑。我们朋友讲，内底我要插一块32G的记忆体，啊，我用个扩充嘛。吼、哦、，iPhone 无这代志。哎、欸，你要买偌大个记忆体吼，装个内底。啊，你要买的时候就要决定啊、哦。哇，你啊买完搁要扩充，没有，没这回事。哎、啊，也快点怎样呢？扩充性吼、哦，掌握在他那边呢。包括电池嘛，同款咯。哦，像 iPhone 就好了 ，iPhone 电池嘛，放内底。哦，啊，你电池坏的时阵吼、哦，找他修理，找他换。啊，那其他的安卓的系统吼、哦，当然即嘛真侪为了要做足薄足碎，吼、哦，伊电池同款甲做内底，我都换，我都拔。吼、哦、，Sony 嘛是安尼做，但是大部分的这个安卓的系统的这个手机，电池拢用个拔的。哦，后盖用个拔开，内底你要插卡，要插偌大个卡片吼，迄记忆卡，要插
要插 SIM 卡，哎，要藏换电池，拢咱家己用自由落去换。吼、哦，无一定，无一定讲咱买的时阵一定爱买偌大，机体偌大，吼、哦，迄、那个容量爱偌大，还是讲内底电池后边有啥问题，咱无都家己买一来换。上大差别伫遮啦，吼、哦，就讲伊个扩充性无同款。啊，所以讲真侪人啦，你来讲早期你用这个电脑的人，尤其是用 Windows 这边的人，也感觉讲、啊、我用电脑就是要有 很好的扩充性，所以讲会去考虑讲，哎、欸，我都爱用这边的，不爱用这个 iPhone， 哈、欸，这边的物件，哈、啊，这些都造成哦，哎、欸，他们使用者很大很大的区别啦，哈、啊，所以讲，拄啊咱问起来，哈，大概 iPhone 的人嘛是。差不多是安尼啦，吼，应该差不多是4:1啦，吼，到4:1，爱用 Android， 我想我都变懵啊啦，吼，大概吼用这 Android 系统的人，吼，加足多，吼，好，啊，讲到这个作业系统，咱讲完以后，咱来讲这个 APP， 吼，这个类 application， 吼，应用程式，一般咱伫用手机的人，吼，哎，大概吼那。少年啊，吼，吼，啊，加一寡迄个，咱应该分作两部分啦，吼。少年啊，真侪用手机，吼，用平板电脑伫耍 game， 耍游戏，吼。所以讲，咱啊坐电车，吼，还讲坐带一个什么场合，吼，啊，大家人拢无代志做的时阵，吼，足侪低头族的，吼，手机啊摕出来，平板电脑摕出来，啊，就开始带电脑玩啊。啊，有当时啊，我也去啊特别注意呢，我就开始啊一个一个去看，到底你用啥的吼？用 game 的人开始占大部分啦吼、哦。啊，阵的人会伫用迄、那个用 line 吼、哦，会伫用迄个 facebook 吼、哦，足多啦吼、哦。啊，大概分作这两款，一款耍 game 的，啊，一款就伫用这通讯软体的，它分这两款较多。啊，一般来讲吼。哦咱伫使用即个智慧型手机吼，当然伊功能足多，唔那是干呐，可以耍游戏啦，吼，你用遮个通讯软体啦，吼，啊，佮足多足多功能吼，啊，包括对讲咱的日常生活啦，吼，差不多遮个功能拢伫顶头，你差不多即卖想会搞的拢有，吼，包括你像咱伫高速的赛车，吼。啊！你要做 GPS， 嘛会使，免去装迄个卫星导航，手机就会使啊。只要你能上网，都、就是一个 GPS， 而且这 GPS 足好用的呢。吼、哦，甲一般的 GPS 吼、哦、来讲，伊个操作吼、哦，给足简单的，因为结合哦，这个网络资源，你起码伫单位伊知影，因为卫星甲你定位。啊，你若讲你要去单位，阮个主机拍落去，啊，无一定爱拍呢，因为即卖输入毋是。我拄啊讲的，干来用个虚拟键盘按钮哦，用用讲话，大机智慧型手机拢有迄语音输入，哦，你甲提来，甲讲，我即马要来南崁日月农庄，诶，正是甲你吹到呢，啊，甩导航器落去，不管你塞车、坐车还是行路，拢赶快路线应该规划出来，啊，你用个根据伊顶头哦，诶，即个路径，行到呢。啊，未比一般的卫星导航较差呢。哎、啊，最主要伊免阁加开钱。卫星导航爱阁去买一只机器，啊，你的手机啊本身就是有这功能。啊，你爱装程式无？嘛免装。你来用迄个 Android 系统 ，Google 应该装好啊啦。Google 地图拢结合在里头。较等下吼，咱第二节课吼，咱会从这时间出来。咱家嘛网路，咱家嘛 WiFi 的。啊，到时吼，哪样上网，大家拢连起哩。咱来实际操作一下，足最好物件，通啊在顶头用个使用。好，啊，咱即马拄啊哩讲个即个 A P P 吼，即、這個、应用程式的一挂使用吼。安尼讲啦吼，咱拄啊大部分一挂少年啊，较爱耍 game 嘛吼，啊一挂除此之外啦吼，差不多拢会用一挂通讯软体，吼。咱先来讲一部分的物件，是安怎大家去用这物件呢？
好，我先卖先讲一寡数据。有一个程式，吼，有一个手机，吼，智慧型手机的应用程式，吼，这个 A P P 叫做 Line， 大家敢知 ？LINE Line， 吼，来，知啊，请举手。哦，恐怖！嘿，那那要出股票的时阵，大家进来买。好，那你这物件吼，大家拢有用过啊，也不用多说了哈。我今嘛讲一寡数据就好了。那你讲目前，噶今嘛吼，咱年底啊嘛，十二月年底啊嘛吼，咱这间公司吼是日本人哈，日本人的公司。以发展出来就是通讯软体哦，咱先讲数据，再讲这伊个过程哦。到目前为止哈，他们哈有一个很大的一个雄心的哈，以预计在2014年哈，2014年的哈，以准备迈入3亿人口诶，这个使用者诶。年代，意思来讲吼，有3亿人使用，很接近了，很快的哦。伊在今年啦吼，今年年中因在迄个东京有一个迄、那个因个会吼啊，公布一挂因咱一挂未来的发展，啊个咱镜头的一挂应用。迄阵吼，他宣布2亿人口，全球有2亿人口在使用咱，就公布的哦。伊个客户2亿人，哦啊，所可以创造出来的商机看偌大，赶快这烂件软体吼，这 A P P 啦吼，赶快是免钱的啦，所以现在大家拢惊免钱的呢，免钱的大量需求吼，伊个使用者啊，在有遮多使用者以后，伊都我都可以发展其他物件出来，会赚钱的物件出来，哦，所以讲这个策略是差不多。未来啦吼，今天啦，未来所有不管什么行业啦吼，加侪拢会应用这个手法啦吼，啊，这个商业的方法来创造一些利润。赶快呐，咱利用迄个智慧型手机的人，赶快咱嘛定定的看到一挂咱的这个商店啦吼，啊是讲一挂公司啦吼。因拢有一挂活动哦，叫做打卡，对不？好、哦，真侪餐厅啦、啊，还是讲什么店，只要你到我的店里头，手机摕出来，你用个上网的话，吼、哦，你甲打卡，啊，我就送你啥物件，我又甲你拍一下折啊，送一个小礼物。啊，对来讲，这来讲是，互你打卡，啊，我个提钱出来，哦，还是讲提什么优惠出来，啊，这是啥物？这对伊来讲，这嘛是一个负担吗？但是这是足大足大的一个商机，足大足大的一个方法，第一个广告。所以讲，咱即卖啦，有人是啊，走去一个所在哦，啊，有一个定位伫个嘛，吼、哦，咱能上网，马上能知影咱伫单位。啊，你啊打卡甲起落去以后，下面就一堆清单出来，对附近的一挂商店，我用打过卡的。商店的名称也出来，啊，拄啊好，你即卖想讲啊，要来食一个物件，拄啊才有一间，啊，你定弄一间去嘛。我看打卡人阁未少咧，哦，啊，用啊，这一定好食的。所以这个广告吼、哦、是免钱的广告呢，啊，何乐而不为？所以讲，所有的网络啦吼，一挂咱即卖一挂科技，这个生态之下，你哪要去运用家？不管你是运用它，哦，还是去利用它，吼、哦，不管安怎去使用，对消费者也好，对这个提供服务的这些商店商家也好，拢是足大足大的一个诱因呐，吼、哦，回去使用这物件。好，啊，咱拄啊伫讲，咱这 Line 吼、哦，拄啊这些数据吼、哦，大概咱听落足恐怖，有啥哈侪人伫使用，吼、哦，啊，咱即摆先来讲。咱是啥物件？吼、哦，虽然讲真侪人也要用啊，啊嘛有账号啊，吼、哦，拄好举手的应该拢有账号啊，才对啦，吼、哦，唔呐，干呐听到，吼、哦，啊，咱是啥物件呢？吼、哦，咱早期啦，早期咱伫用电脑的时阵，常常听人讲，咱用电脑会用个甲对方沟通，哦，不管伊是伫国内国外，吼、哦，拢用个讲话
甚至用个看到影像，哦，而且拢免钱哦。我迄阵有偌侪物件拢用个用，包括像迄个 MSN 哦，啊 Yahoo 的 Messenger 哦，啊个另外一个就是 Skype 哦，啊这个可能啊，真侪人知影，啊嘛真侪人可能有用这个 Skype 的账号。啊，迄阵吼，咱有一个观念啦，就讲、是、啊，迄干那电脑甲电脑用个联系尔，啊那无电脑你嘛无法度用啊。虽然免钱，但是一定要有电脑，搁爱有网路。但是到尾啊吼，即个 Skype 吼，伊就用另外一个办法，就讲、是、你无电脑，我咪用互你用。我用用电脑卡电话去恁兜嘛，啊，卡电话去你的手机啊，啊，这都即个后边一段爱纳钱吼，诶，即个部分。譬如讲，我即马问，即问台湾用 Skype 卡去美国。啊！伊整个接通的过程是安怎呢？问台湾吼，啊，直接就透过网络来个美国。好啊，比方你要卡去加州吼，啊，当然美国伊嘛是有迄、那个local 啊，加迄、那个迄、那个 long distance， 迄个叫长途电话吼，诶、哦，赶快的收费不一样。伊都看你的卡的电话，伊都给你落点到附近的 local 迄、那个店。本地的迄个店，啊，怎样呀？改卡一通迄个本地的电话去人个厝诶。按来讲，整个电话费用，问台湾卡去甲引导，干那迄个美国迄个本地的电话费用尔啦。所以讲足俗诶。哦，啊，伊要哪改收钱呢？歹收，迄种几块银啊尔。啊，累积嘛无偌济，一过去吼，甲即卖手机同款啦，真侪预付卡，哦 ，Skype Seven。还是讲全家，大家拢有买呢，吼、哦、买伊个预付卡，啊，有一个序号互你，啊买偌侪钱，你啊加入去就会使啊，就用个卡电话，吼、哦，安尼，你若是卡电脑甲电脑中间免钱，卡喺厝诶，卡喺手机啊，不同的收费，吼、哦，而且不同的地方有不同的收费，比如卡日本啊，卡卡美国，诶、欸，即、這个都无甲共款，美国搁较俗，虽然向远，但是伊。伊个话量足悬呢，所以也压得很低。啊，啊，像这形态，咱伫电脑的时阵，我相信有真侪人拢用到。但是来个手机的时阵吼，一开始的时阵，智慧型手机的时阵，嘛无遮物件通个用呢。好，你干来用个用啥？用像 iPhone 啦吼，你用个结合即个 Skype 用个用。啊，但是吼。你安怎使用？嘛是有一些电脑吼，诶，桌上型电脑，诶，这笔记型电脑，这影子在里头，啊，使用嘛足无方便的。好，最主要就是讲伊操作过程吼，甲咱使用的电话，而且习惯无同款。哦，到尾啊，这日本间公司吼，这南京公司，哦，啊，伊就想着讲，我是不是应该用另外一个办法？和你卡电话习惯，好、哦，跟以前同款，啊，我提供这個服务同款免钱，同款免钱哦。所以讲，即卖用 LINE 的卡电话，你问台湾要卡任何一个国家哦，甚至不一定哦，你卡飞机顶买晒，即卖飞机顶冇提供这个上网服务啊呢，但是足贵的啦。但是你若是讲啊，到一天啦吼，这個、上网服务。用个计小计加一个挺多的，但是你只要不离开这个网际网路吼，甚至你天顶啦吼，赶快买用个收着呢，赶快用个用家的资源。好，啊，咱时间嘛过了足紧的吼，咱即马休休困一下吼，啊，大家去啉一下水吼。下半段啦吼，下半段要讲一寡吼，咱用个用手机吼。有偌侪好处，用个省偌侪钱的代志，好。各位同学下课休困十分钟。各位同学下课休息十分钟，谢谢。